然后这也是一期穿搭视频，但是跟以前的都会不太一样，因为我要去重庆玩了，然后这一期呢会记录一下我去重庆玩的5套穿搭，可能还会放一些旅游的片段进去。那么让我们看第一套吧，这一套就是我准备的第一套，里面呢我搭的是这一件新买的一个卫衣，然后这个颜色真的是超级超级正的果绿色，下面就是搭一条普通的牛仔裤，然后外面搭一个白色的羽绒服，这件衣服真的超级适合出去玩的时候穿，因为旅游的话呢就不想带太多双鞋了，所以接下来几天可能都穿这双鞋。这个卫衣的这个后腰这边有个小皮标，还蛮别致的。它是不加绒的哦，就不会很厚。版型是有一点点蝙蝠袖的，很舒服的那种感觉。而且这个绿色真的会让人感觉心情很好，加上外套以后的效果，看一下一整套。然后我还有一顶草绿色的帽子，跟这个英文字母的颜色刚好是同一个颜色哎。那我准备出发喽，拜拜。今天里面穿这一套就是一个短袖，配的针织马甲，然后下面呢是一条灯芯绒的深灰色的短裙。这个外套是 Puma 新出的极简胶囊系列，然后我买了2件，就是一个是给我穿的，然后这个是给小张穿的。看起来像是黑色，但是其实这个是很深的藏青色，然后下半身就还是这一双厚底靴，然后上半身就是这个马甲。加上短袖 T 恤，另外它这个 baby blue 真的是超级超级奶的一个蓝色，然后它这一面的羊羔毛是那种很密很密的泰迪卷。它这个外套还有一个特别绝的地方，就是它是两面穿，反过来这一面是一个防水防风的材料，然后手感摸起来还蛮舒服的，背后也做了这种精致的小刺绣。其实我对这种能静下心来做品质的品牌还蛮有好感度的。然后大家看他们这个两面穿的夹克，就是每一个细节都处理的超级的干净，上身就是一个很好看的廓形的效果。然后我买的是 XS， 其实给我穿还是有一点点大的。小张这一套会稍微日系一点，里面我们给他搭了一个橘色的衬衣。Hello， 我不是因为出来旅游嘛，我就带了2个包包，然后这是另外一个黑色的皮包，黑色皮包就用来搭比较酷的穿搭，加了一个粉色的围巾，因为今天外面有一点点冷。小张身高不是192吗？所以平时真的很难买到他能穿的合适的衣服， Puma 这款 XL 居然能给他穿出宽松的效果，就很强。出门喽。今天这一套是什么风格？美式学院风。今天也是穿卫衣，然后这是一个红色的圆领卫衣，里面是加薄绒的小狗狗，超级可爱。因为腊肠狗是我最想养的一种狗，然后当时看到这个卫衣就觉得太可爱了。下面搭的是裤裙，很久没有见我这么穿了吧。今天这一套我自己还是蛮喜欢的。这个裙子是在墨尔本古着店淘的，然后给我穿稍微有点大。外面穿的是一个粉色的棒球服，其实这款我买来的时候就觉得可能会翻车吧，但是上身效果意外的好。
这一身叠穿内搭是这个样子的。今天我们应该是去安排逛古着店，所以这一套还蛮适合去古着店里面的。这是加上一个粉色的夹克，我还戴了一顶这个帽子。那我们出门喽，拜拜。第二天跟第一天混搭的一套，这个不是内搭，之前已经出现过了嘛。上一次搭的是那个短裙，然后这一次就是还是搭这条之前出现过好多次的牛仔裤。第一天穿过的这个白胖胖的羽绒服，今天就穿这一身。所以说出门带一条阔腿牛仔裤真的很有必要，因为它真的太百搭了，就搭什么上衣都还不错，加上羽绒服就是这个样子。Hello， 时尚弄潮儿就是要在旅途中还要收到快递。他们家我已经是第二次买了，然后这一次就是让他给我直接邮到重庆来了。看一下我买了啥，一个皮裤，哇塞，一个皮衣，可能今天穿会稍微有一点冷了。他们家包装真的好用心，而且就是各个细节都做得很好，超级酷炫的一件皮衣。我给这一套皮衣准备了两个内搭，天气热一点的话可以去穿这件棋盘格的吊带，比较大 V 领的打底衫，然后我今天搭配的这个裤子，它是一个5分裤的长度，然后它侧边也是做了这种链条，一整套上身的效果。这个皮质是有一点点就是会反光的这种质感，这一整件的版型还是蛮好看的，它就是上身以后会有一个很好看的直角肩。下面我给它搭的是黑袜子和一个靴，然后这个裤子呢是它这一身配套的这个裤子。我给大家看一下如果里面穿那个棋盘格吊带是什么样的效果。昨天小张不是回北京了嘛，然后今天我就在我朋友家再待一天，然后明天我也准备回家了。给大家看，再加一顶渔夫帽，还是这个皮包，我这次不是就带了两个包嘛，这个包正好配这种比较酷的穿搭，搭配比较夸张一点的耳饰。最近入的这个耳钉我还是挺喜欢的，就很适合搭配这种设计师风格的比较夸张的衣服。戒指，那我们准备出门了，拜拜。Another pointless song about someone who doesn't give a shit about me. So I'm looking to my memory, falling into jealousy. How can I miss you? Really kiss my head. Breaking apart, but I gotta hold my legacy. And I don't wanna die young, I know it's not my destiny. So I'm looking to my memories, falling into jealousy. How can I miss you? Really kiss my head.Tripping for a better me. I don't wanna break your heart, so you better leave. It's not that
that I don't love you, I'm just losing myself mentally, and yeah, I'd rather scream than use you as my remedy.